你们分享一个我开饭店的时候特别受欢迎的一个炝拌土豆丝的做法，清脆爽口，简单又好吃。准备这样的黄心土豆，先给它切成丝儿，再切成片儿。我一直觉得这样切好的土豆丝儿比擦出来的要好吃。切好的土豆丝儿一定要多投几遍凉水，洗去淀粉。水开之后，把土豆丝儿倒进来，然后加上1勺白醋，这样土豆丝儿才会更脆。烫个30秒就给它捞出来，过凉水，控干水分，再搭配上青椒丝儿、洋葱丝儿，多来点蒜末、辣椒段、辣椒面，1勺热油，给它炸出香味儿。迅速的盖上盖子，焖2分钟，焖出香味儿。调味加1品鲜、盐、味精、白糖提鲜，最后再来一把香菜。就这小菜你就吃吧，给肉都不